进步的很多很多。哦，你们拍一张好人家进步，进步很多很多。先问各位，有谁看过他？有谁看了第一天晚上的德意志？你们能不能够做见证人，对不对？啊，你再说一个，我太喜欢你讲这句话。请问你有没有进步？有。你能够讲一下你的进步吗？其实那天是我的，算我的三年来就是走。三年来走最长的。最早最长最多的。医院的时候，医生也不让他走路，不敢给他走路。今天就不晓得，这是一种一个力量吧。力量，圣灵的力量，对。然后就突然有这种力量让我出来，就可以走。好了，那你现在早年的经过能够讲一下你的病况进步在哪里吗？就是我罹患这个疾病，算是这种罕见疾病。罕见疾病，医生也找不出什么问题，就是说我的血液里面，血液的问题，这个蛋白质里面有一个很奇怪的东西，蛋白质里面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，他不知道，会把这个神经破坏，神经破坏，然后就会让人就是没有力气，没有力气，然后这个疾病已经困扰我三年多了，三十多了，就是在这一年，怎么讲？得医治，感谢主。今天呢，得到医治，是你现在都在帮助他吗？对，都在帮他查经啊，鼓励他做属灵的保姆啊，属灵的父母啊等等。你能够看到他的进步吗？比如说属灵方面呢，你来讲一下他的进步。他感谢主，他有一个非常爱是主的母亲。母亲啊，然后他我们就待在他们家里面有一个小组，然后他因为那时候我们去的时候，他连走都不能走，然后都是坐着那个电动车，然后后来我们就一直鼓励他，然后我们小组员也一直每次去都跟他祷告，然后跟他查经，然后都鼓励他读圣经。他以前曾经一天都读五章还是十章，五章十章都有在读经，一天读五章到十章圣经。对，然后那时候他也很渴慕，然后后来感谢神，就是在罗定文牧师来的时候，他就经历了一个很大的神迹。然后还有一个最大的神迹是，他原本血液里面有一些不好的东西，后来最近去检查，那些东西都已经完全消失了。是真的吗？哦，竟然就康复了！哎，你讲讲他的情况。那个血液科的医师都跟我讲，恭喜你，因为没有这个血液的这个破坏的东西都已经没有了。血液破坏的东西已经没有了，感谢。身体的那个机能的已经没有了，所以既然没有，你可以慢慢就复原。那你觉得最近有一点复原吗？就是比较有力啊，比较等等吗？有，就是没有那么，让我就是力量更有力量，慢慢恢复你的力量。哇，感谢主啊，感谢主啊！我应该把你的见证告诉罗弟兄。他明年九月会继续来啊，这个感谢主，所以真的是这个神迹很大。好吧，我请几位啊都上来为他按手祷告，我们希望你能够完全恢复一个正常人，好吧？好不好？好吧，弟兄姊妹，现在举起圣灵的手，请我几位同工啊，传道人来上来，包括世君上来啊，那个李哥上来，我要把这个恩赐传给你，就是那个医治罕有疾病的恩赐来传给你。弟兄姊妹，我们再一次，你是我神，医治的神，那么一起同心的祷告，有两三位用悟性来为我们的弟兄来祷告。你是我神。You're、sure.
话语，你要更加的依靠你的医治，主啊，要使我们的志光弟兄能够得到完完全全的医治。我们将这一切的荣耀将归给你，我们赞美感谢赞美主，我们将一切的荣耀归给我们在天上的父，也在归给我们的主耶稣基督。感谢赞美主，我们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。那我们现在我们的同工来继续，因为结尾有为了祷告，我真的希望这个见证能够完全的呈现出来。为什么？因为第一天罗定文牧师呢，他真的很有信心，而且把他叫到台上来，而且叫他这样走。当时罗牧师说他有完全的医治，所以我相信有一天他要跟我们一样，这样好不好？现在他在台上接受医治。凡是现在你有汗有疾病，就是医生说你只能够控制不能够根治的，请你到前面来，包括高血压、心脏病，只要是不能根治只能控制，各位你知道吗，你尿酸过高都没有办法根治，但今天晚上让这位大医生来使你得医治。偏头痛，今天晚上真的有没有偏头痛的？圣灵对我说，有一个很强烈的偏头痛的人，今天主要是你得医治。那个偏头痛的人在哪里？哈利路亚，今天要得医治。哈利路亚，来，那个一直排过去，没问题。